我当然是想回家呀。你说回家？家？哈哈哈！看到没有，我的肩膀上有双手啊。耶！不，三三两位大家好，胡儿啦啊！我们今天来玩的游戏呢叫做《抬头只见天花板》啊。那么这是一个剧情向的有恐怖元素的游戏啊，讲的是一个焦虑不安的女生啊，然后想要看她家天花板。我不知道她要讲什么故事，据说呢好像又有压抑的部分，但是我看这个画风呢又感觉蛮有趣的。我们来稍微看看啊。那么视频看完喜欢的话，希望可以点赞，对我频道真的很重要的，拜托各位了啊！开始游戏吧。啊，它是这样的一个画面，挺有意思的。快起来！哟，哦，是一个男生啊，这个有着坏笑啊，快点，醒醒！啊，谁叫我？我醒了，哦，我是一名女生啊。检查我的被窝，谁叫我起来的呀？也没给我看是谁。天气真好，我想出去，可是我必须要学习。不过我觉得我还是先吃早餐吧。哇，有这么多东西可以调查呢。看一下窗外，不下雨了啊，今天天气一定很好吧。这幅画呢能让我的心静下来啊，是一个风景画啊。这是床头柜，喜欢这个照片。这个有个右边的箭头，我点一下啊。这来到了桌子，看一下窗外。哇，都可以调查是吧。小孩在公园里玩耍，不下雨了，天气很好。我家应该是，这是住在一楼啊，感觉很多学习资料啊，还有满满一盒跟人体有关的漫画。哇哦，跟人体有关的漫画是什么意思？他是学画画的，还是说这个漫画它是猎奇题材的，都是什么人体实验、人体结构图？哎，都是人体结构啊，能提升我的学习效率。为什么人体结构能提升你的学习效率啊？这边是笔记啊，我正在准备解剖学的考试哦。我是干解剖的，我是个医学生啊。这个眼睛点一下，这我的衣柜里边摆满了我需要的东西啊。待会儿呢再检查衣柜吧，我想先吃早餐。一直在说早餐的事情啊。这个箭头可以往左走，往左走看看。啊，就回来了。能探索地儿感觉又不多了，移动吧。哦，就从我房间出来了。就我们家还有个大长廊啊，感觉有点阴间啊。底下有个箱子，看这个箱子啊，要把箱内的物件分类摆好。刚搬家过来是吧？有个花，把屋子的钥匙都放在这里了。那我们这个就是离开了卧室，这是我家的长廊，还是说我们到了户外啊？我有点晕了啊，为什么把钥匙放在这儿呢？这边可以调查一下看看。这个门这是锁了吗？可以通过这个门镜查看是谁在敲门啊。所以这是我家里边啊。报纸、传单还有账单。今天我得把这里收拾干净啊。这是我的雨伞，就今天用不上它啊。这个门可以打开吗？不能离开屋子，必须要吃早餐啊。咱们顶上有一个眼睛，看一下。哎，这不就属于天花板吗？这是个阁楼是吧？不需要上去啊。左边这个箭头是不是回到了我的卧室？啊，是。哎，那下面这个箭头呢？厕所啊 ，toilet。我买下这栋屋子的时候啊，这块牌子就在上面了。等一下，我们这个主角这么有钱，他不是一个医学生吗？他不是个学生吗？他就买下了这个屋子吗？有钱人，我把他留了下来啊。天哪，是个富豪。我不需要去浴室，需要找东西来吃。右边这个箭头应该就是去厨房了啊，好多可以调查的地方，慢慢调查。这是喜欢用盆栽点缀屋子，那养点植物嘛，对不对？感觉有活力，他们能帮我集中注意力。右边有个画，这几张画呢让整个屋子的氛围都变得明快了起来啊。窗外调查一下。咦，这边对面对楼，这好像有个黑影，感觉有点恐怖呢啊！点一下，
这个屋子有点不一般。什么？有人在朝我招手啊？我觉得这儿挺恐怖的啊。你好，我也跟他挥手。下面呢就是我屋子的后院了。我们这个房子还蛮大的，还有后院。这箱子也是啊，我们要整理的。往前走吧。看来只有我一个人住在这儿啊，没有什么家人。现在该吃早餐了。看一下这个洗脸池、哦、不是洗脸池，洗碗槽。先吃早餐。按顺序准备早餐。怎么叫做按顺序？哎呦，还有个小手拿了咖啡。顶上呢？太高了拿不到。顺序什么顺序啊？转动我们的视角。打开冰箱。不能去拿吃的，必须要按顺序早餐。什么顺序？把咖啡先放到桌子上。怎么都没准备好就坐下干什么？我感觉我被骂了。先看看窗外吧，现在不需要往窗外看。我感觉我现在在应该是在被这个主角给教育啊。所以什么顺序呢？带来点吃的就好了。再说一遍，不需要这边的东西。这样子。哦，我们一定要点对正确的这个顺序啊。哎呦，冰箱里的吃的你不加热一下吗？然后再坐下。这个菜还挺可爱的啊，两个荷包蛋，那个大眼睛，然后那一香肠，大嘴巴，微笑 smile。 那收拾这个桌子吧啊，找东西擦擦桌子。这不就是生活模拟器吗？兄弟们，厨具都放在这儿了。这个箱子应该在我的房间里才对啊。他说这个柜子上面的箱子，不知道为什么他在这儿，他有秘密呗。我们看了一下洗碗槽，然后这个主角说什么？这不是我的剪刀吗？看上去还挺脏的呀。你自己剪刀你怎么不知道放在这儿了呢？这剪刀怎么还是红色的？这上面不是血吧？啊？剪刀太脏了，我要好好洗一洗。拿这个剪刀干什么了呀？剪刀变得干净了，检查点已经解锁。等一下再来洗这堆脏盘子吧。不需要抹布，我已经饱了，这些盘子就等吃午餐的时候再用吧。这是我洗盘子用的洗洁精。那离开这里啊，好像现在不用洗啊。再点下剪刀呢？不用操作了。那我现在干什么呀？往右边看看。算了，我现在不想收拾了，等会儿再收拾吧。这个比较真实啊。我觉得做饭还蛮快乐的，但是这个洗碗是真的累啊。可以从窗户这里看到小镇的风景啊。冰箱打开，冰箱差不多已经要空了，过会儿要去超市买点东西啊。那我离开这里了，我也不用收拾吗？不是，我离开这里之后有了新的场景啊。这是一个箭头让我往那儿走啊。诶，这不是我屋子的走廊啊。坏了，进入里世界了是不是？我在哪儿呢？一个箭头，走，看看。我的天，这绝对是里世界吧？这在墙上贴的是试卷吗？考试的试卷吧？一摞书，为什么地上就扔了这么多本书呢？哦，你问我，我还不知道，问谁呢？日历啊，墙上的是日历，到处都是日历。看一下，六月份的日历。圈圈叉叉叉，表达重要的日子是不是？不少的日期呢都被妖红了，不太懂他要表达什么啊。我们离开这里吧。咦，结果这个地方变得越来越怪了，全是书，书太多了，我不知道自己呢走不走得过去。哎，这里他是不是想表达学习很辛苦的这种事情呢？我在想啊，再往前走。应该是主角天天忙于学习，忙于考试啊，在书海之中，但是呢应该也蛮压抑的这种氛围。走下去就能到那扇门的门口了，所以这个门真的能出去吗？书还是书。哈，离开。咦，
那边有个小黑影，那是谁？柯南里面的罪犯。我不认识他，但他看上去很眼熟。我突然想起一个事儿，刚才叫我起床的不是一个男的吗？然后带着这个诡异的笑脸，是不是就是他呀？喂，你注意啊，你脚下的书，摔倒了，好可怜。哦，坚持坐，我来扶你。你是谁呢？先看一下这边是什么啊？桌子，上面呢写满标记的日历，左边摆满书的书架，都什么书啊？日历的残页贴的到处都是，日历表达这个日期非常紧张，是不是马上就要考试了呀？压力就越来越大了。看一下啊，这个人是谁？是七月份的日历，又是一张日历吗？有几个日期上面画了圈圈，等等，哦，那个小黑影的手，他戴着手套啊，就是这个男人，就是这个男人啊，他刚叫我起床的。哦，甜心，你人真好啊，谢了。这个可看嘴瓢了，这个可重要了，千万不能丢。你是谁啊？Hello， 欢迎来到这里。这是什么地方？我在哪儿呢？我不知道啊。你怎么会不知道啊？你刚刚就在这里读书不是吗？这是图书馆之类的地方吗？图书馆吗？啊，或许是吧。没错，嗯，这里就是一个图书馆，很美吧？是不是？许多书还要需要分类啊。不过我现在没有空做这个呢。我一整天都待在这儿，待在这里读书啊，以及在这张日历上标着日期啊。你有看到这些日期吗？有好多日期啊，多到我看得头昏眼花。哈哈。哎呀，我不舒服，我想赶紧离开这里了。行啊，如果你想离开的话，出口就在那里啊。等等，你这么快就想走了，为什么呢？哎，你问我为什么？我当然是想回家呀。哈，你说回家？家？哈哈哈，什么意思？我没有家。是不是也透露着这个主角可能和家里的关系不太好？那确实，或者是真的没有家人哦，不好说啊。可能刚才我那些分析也都是猜的嘛，啊，他可能是错的啊。就跟这个男人聊吧，这个男人太神秘了。所以13号、8号，月份是6月还是7月呢？太多截止日期了，哎呀，太多了。他提到了截止日期，截止日期，什么的截止日期？您说的对呀，我还有好多的事要做，我现在确实得走了。你呢，也一样啊，祝你好运吧。嗯，他要走了？你别打扰我呀，赶紧离开，否则真的是9月19号吗？我继续打扰他。什么？周五下午还有一场考试，真烦，好想休息一会儿啊。啊，该死，太多概念了，太多日期了，我要疯了。所以我刚才的那些猜想可能是对的，就是考试很多，压力很大嘛，对不对？学习的压力很大。我们先看看其他的东西有没有新的这个内容啊。我们点一下墙上的日历啊，他说天晓得为什么把这些日历贴在墙上呢？来看一下书架，他是打算把这些书都看一遍吗？嗯，再跟这个男人互动一下。我在想一个问题，这个男人很有可能就是我们主角自己，是不是啊？什么？哦哦哦，这里的对话是一样的啊，重复了。我们离开这里吧，不打扰他了啊。哎，真回家了！天哪，刚才发生了什么呀？我一定是累坏了吧？我得梳洗一番了。哎，检查点二解锁。那么我们继续调查这屋子里所有的东西啊，可能内容都不一样啊。看一下这个花，这个花啊，不需要出门，屋子钥匙就放这儿好了。现在想去浴室。其实我觉得现在屋子里的这些东西啊都没有必要去调查，一般主角强调说要去吃早餐或者是要去浴室，我们就直接去干那个事儿就比较好了啊，感觉好像没有什么新内容啊。去浴室在那儿来着，哦，浴室是下面这个箭头。
哎，来洗澡澡啊。昨儿有场暴风雨啊，我怕风把门给吹开就锁上了。想去浴室的话还要找到钥匙。啊？钥匙不就在那个花的底下吗？嗯，厕所钥匙还是不一样的是吧？我去哪儿找啊？回自己卧室里找找。翻翻床，被子等会儿再叠。找一找，我一看这张照片心情就会变好。但是什么照片也看不清啊，是不是一张合照呢？我将盯着这个画看，一看就好几个小时。看窗外，不对不对，这笔记本刚好翻到了一道很难的题。解剖学就要考试了，我在复习。我的梦想呢是当一个优秀的医生，但是功课真的好难啊，想记住所有东西可真难，压力真的大。有时就会想啊，干脆放弃算了吧，但是又不能放弃呢，我不能放弃我的梦想。哎呦，那跟我猜的真的是差不多的啊，兄弟们。浴室钥匙在这里，我为了专心学习就把钥匙放在这儿了。每次大考的前夕啊，我都会这个样子的。所以刚才提到了很多截止日期，那就是考试的截止日期嘛。我们这边都点一点啊，会不会有一些内容什么的，我就不读了啊。看窗外，窗外不是还有小孩吗？哎，那小孩没了好像，公园里一个人都没了，怪了。点上天空，而云。看一下衣柜。好，我先去浴室吧，这边都点过了。哎，等等，我确定钥匙就在这附近。哦，我懂了这个游戏的设置了。所以刚才我们调查这本书的时候说是有钥匙，但是我没有拿到手上是吧，还要再摁一遍。那现在可以去了不？等等，窗边好像有什么东西。窗边？嗯，没东西啊。嗯，咦，有个手，这是什么呀？又是这个男孩，又是你啊，你干嘛缠着我呀？怎么阴魂不散呢？跟鬼一样。什么？你在说什么呀？抱歉，我听不到你的声音啊。怎么嬉皮笑脸的？你干嘛指着上边？不，等等，你别走。他就走了。我刚才看到了什么？我一定是压力过大产生了幻觉了吧。我应该休息的，但是我还是得学习。哦，说明我们这个已经劳累过度了，没剩多少时间了，还是先去浴室吧。解锁了新的检查点啊，你赶紧洗洗香香啊。好了，这个门扮演的有点诡异啊，进去看看。应该没有太多惊吓的恐怖要素啊，目前。几条毛巾，洗澡时候用的，直接洗呗。嗯，放个水。在哪儿放水？现在不能泡澡，我必须要还要先刷牙，我太讲究规矩了啊。那好吧，先刷牙去了。这是毛巾。这是香皂、护手霜，刷牙。哦，我们长这个样子啊。点一下。我好累，我需要好好的梳洗一番了。看我们头发乱糟糟的。这是我最爱的洗手液了，但是快用光了。牙刷在这儿。刷呀，再刷薄荷味的牙膏。牙有点疼，一定是哪里发炎了。就是压力太大嘛，上火。你刷呀。哦，这边刷完了。好，走走走。洗澡了。咦，这地裂了。哈。哈。干什么？喂，这屋子怎么鬼？感觉有东西在掐我的脖子。你这个屋子是鬼屋吧？我差点就窒息了。这浴室怎么还开了一个洞？你问我，赶紧撤吧，我觉得这里快要塌了。哎呦我的天哪，这怎么超展开啊？
这地洞里面还有双眼睛，深不见底，真吓人啊！当你凝视着深渊的时候，深渊也在凝视着你。哎，这男的怎么又来了？这男的脸还挺脏的啊！嗨，别靠太近哦，不行不行，太危险了。什么？你是怎么？门明明锁上了，你怎么进来的？你跟我说实话，你是不是从那个洞里爬出来的？当然不是，你疯了吗？我很怕这种洞的呀，我也不希望有人会从这里面钻出来呀。那你告诉我，你是怎么进来的？你显然不是开门进来的。嘿嘿嘿，我从一开始就在观察你了呀，你很有趣。哈？你懂的呀，你的世界所剩无几了。听到了没？滴答滴答滴答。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啊？这里可是我的家。我知道了，把我锁在这里面的人就是你。你想干什么？勒索我？只要你放我出去，我什么都可以给你。勒索？我犯不着这样啊。我想要你的灵魂。开个玩笑而已了，但是想出去可没有那么容易啊。这里能让你好好想想啊，重要的事情你已经忘记了，这事情最后一步就是……不是吧？又来，哼，真麻烦。发生什么事了？哦不，又到那个时间了。但是我对你有信心啊，这次你会成功的，打破循环吧。打破循环？这是什么意思啊？再见喽。不是，这张画怎么那么调皮啊？等等，你要去哪儿？你出不去的，这门。怎么了？抱歉，我赶时间呢。你到底是谁啊？自从见到你，我就一直觉得你好眼熟啊。告诉你真相也没有用啊，你听了也会忘记的呀。但是我确定你会自己找到答案的，毕竟你可是个聪明绝顶的人呢。我秃了？那我走了，再见。但是他真的从浴室的门出去了，他是怎么打开那扇门的呢？那我们先离开这里呗，还是要调查一下，调查一下哈。感觉像那个贞子的那种房间啊，那个头发掉下来的感觉啊，这种奇怪的液体呢，正从天花板上流下来，所以天花板上是不是有奇怪的东西啊？我感觉不舒服啊，希望这只是一场梦啊。都调查一下，这毛巾上面沾的是什么？感觉很恶心啊。看浴缸，这浴缸里面坐一人偶啊，我现在不想碰。这里怎么会有一个人体模特呢？和我泡澡的姿势简直是一模一样，真诡异啊。闹鬼了闹鬼了。再看一下这个洞，这个洞深不见底啊，没内容啊，没有新内容。到右边看看，我想离开这里了，讲道理啊。看下镜子呢，我的样貌会不会有变化？哦，会有变化，看到没有？我的肩膀上有双手啊，什么厉鬼啊？啊，那什么，看着像手啊，但是我低头又看了一下肩膀上呢，又确实是啥都没有。离开这里啊，感觉被厉鬼缠身了。等一下，我再点一下这里啊，那是什么液体？似乎是不可能，所以我们这个主角知道是什么东西。我想想啊，这个主角是学解剖的，他是医学生，然后他又知道这个东西是什么。咱们想恐怖一点，是不是什么尸体的液体、尸油啊？这种东西啊，出来了啊！这里不大对劲儿，能听到水流声，似乎又不是从浴室传来的，那肯定是厨房啊。哪里漏水了？也可能是我太累了，听错了呀。不管怎么样，还是四处看看比较好啊。哦，新的检查点啊。看看箱子，都点一点吧，都点一点。看看门口，出门出不了门啊，头晕。我们需要得喝点东西，然后休息。喝点东西，那还是再去要去厨房啊。他说这个外面很黑了，啊，外面是怎么了？说明这个世界不对了啊，里世界。离开这里啊，我们去卧室看一眼吧，最后去厨房。调查全一点比较好。其实地上有张报纸，我还想看这个报纸的。
我想休息，但必须喝东西。要下雨了，哦，要下雨的，刚才还说天气好呢。这幅画似乎也变了。嗯，不管怎么样，反正我看了这张照片呢，我心情就会好起来，所以这个照片非常重要。看到这边，看窗外，公园好冷清，发生了什么？天上有好多云啊，暴风雨要来了。我先缓缓再去学习吧，再也没有办法集中注意力。真奇怪，这个示意图呢好像变模糊了，说是这个人体结构图，学不进去。衣柜啊，好，我们都调查了，可以去厨房了。其实阁楼我还没有看啊，但是我觉得应该也没什么新内容。嗯？哎，怎么了？哎，这水是从窗户那儿泄出来的。坏了，这不地板都泡了吗？不妙，我该怎么办啊？我得想办法出去，刻不容缓。调查一下，水一直在涌进来，水从哪里来的？没时间了。这幅画不防水，应该能把它移走，但是现在又没有空。箱子已经快被水淹没了。真的有时间限制吗？应该没有时间限制吧。我们去厨房看一眼，不着急。我不信真的会被淹死啊！看看这个箱子，等水淹没这个箱子就来不及了。这里没有一样东西是用得上的。看一下洗碗槽，哎，剪刀能用，带着了啊。不是洗餐具的时候，派不上用场。抹布、盘子都用不上啊。现在得去别的地方再走走了，立刻马上。冰箱需要找点东西，立马帮我逃出去，立刻马上。真的很急啊，这个主角。这儿太高了，跳下去可能会受伤啊！想从窗户跳下去啊？我以为我们住在一楼呢。那离开这里吧，啊，兄弟们。剪刀用在哪儿啊？啊！屋子里钥匙不见了，我还说来植物这儿拿钥匙呢。那到门口拿剪刀，能不能把门给整开？找不到屋子钥匙，强行把门给撬开，还是打不开？要找另一个出路。雨伞没有用，没空看外面了，水会把它们泡烂的。哎呀，好急好急！这个文字，卧室能不能跑？我说不定能在这儿找着有用的东西，哈哈哈哈。点一点，点一点，都点一点啊！这都没用啊，这些东西。窗户被锁上了，不能从这儿出去吗？不能强行打开这个窗户，也是浪费时间。哎，我还记得之前那个少年在窗户这儿出来过，那这我们家很高的话，那这个少年应该在空中飘着的是吧？他是个鬼啊，还是我心中的鬼呢？这没东西啊。没有东西我能用上啊！厕所，屋子里进水跟这种液体有关系吗？哎，这个人体模特他已经泡上澡了，水照进来了。不知为何心里毛毛的，就好像是在象征着自己一样啊！主角吐槽过这个人体模特泡澡姿势和自己一样的，很窒息的感觉。看一下无底洞吧，咱就说能不能跳下去啊？也不行，派不上用场。现在也不是擦墙的时候。镜子呢？那双手还在我的肩上，我真不知道怎么回事。坏了，我们这都调查了一遍啊，这剪刀不知道用在哪儿。那阁楼能不能去？对了，活板门可以上阁楼。哎呀，来这儿，找个东西来打开它，剪刀行不行？哦，是衣柜啊，我们把衣柜打开了。
这里有个东西，可以把那个活板门给它够下来啊。最喜欢的衣服都挂在这儿，没东西，走走走走走走，咱们上阁楼啊！你下来吧你。到阁楼躲着。哦，这是什么地儿？我的书跟箱子都上哪儿去了呀？这些活板门是怎么回事？这个地方看去不像我的阁楼啊！啊，这是又到了异世界了啊！不过我现在想回来啊，吐槽一下，我们家那个门打不开。明明我们是在里面住的，为什么门打不开？肯定是有什么隐情的哈。然后再来说一下这边，这是好像是个人呐、啊。咦，这死了，有个人趴在那儿不动了，发生了什么？难道说什么？这个人有点像自己啊，这是一个洞吗？然后趴在这儿死了。往前跑，这也可以调查。这扇活板门跟我的那扇很像。哦，我还说这个地方是洞呢，这就是活板门爬出来的地方。这些人都跟我一样，是压力太大产生幻觉了吗？我好害怕呀。我得找条路出去，所有这些尸体都是自己，然后他这个空间就像无限循环一样，就有点恐怖了。就快到这个门了，加油，跑起来。不，什么？咦，这什么玩意儿这？哦，时间之恶魔，兄弟们，快逃！啊啊！他缠住了我的脚，该死，放开我！我好疼，我必须摆脱这个触手。哦，剪刀，剪刀，幸好还把剪刀带上了。那我要没带剪刀，会不会这里就 bad end 了？看招，还没完。现在我可以逃脱了，赶紧就在往那儿跑，我可以做到的。这，啊，这里是，这不是厕所吗？我在浴室泡澡呢，我怎么穿着衣服泡澡啊？哈。话说这个世界都变彩色了啊，地上的无底洞也不见了。哦，难道是我们泡澡然后睡着了，然后差点淹死？哦，现在我明白了，那我肯定是累坏了呀，直接就在浴缸里。那你泡澡也不能穿着这些衣服呀，昏睡了过去。我回到自己家了吗？这是一次离奇的经历，我觉得没有这么简单啊。应该没完。等等，这里好像有什么东西消失了。不过我也因此呢松了一口气啊，我感觉好多了，就好像困扰我的问题全都烟消云散了一样。我得好好想想啊，心无杂念，好好想想。哇，他把门打开了，等一下。那个男孩在我身后，所以那个男孩到底是谁啊？得到了好结局，解锁了探索模式啊！感谢我的游玩，结束了啊！我觉得这个剧情就像我之前分析的是差不多的啊，就是想表达这个学习的压力啊，自己就是非常用功啊，非常刻苦啊，非常劳累啊。我们这里呢又解锁了一个探索模式啊，我们先重新加载这个检查点，然后我们不带剪刀去触发一下坏结局，然后再看一下这个探索哈。来了，这回没有武器了啊。这个时间之恶魔它其实长得有点像青蛙，青蛙的头，你像不像青蛙？有点像青蛙。哦，是闹钟啊。哦，还青蛙呢。摆脱不了吧。有没有武器啊？怎么办？拜托了，放开我！救命啊！不不不不不！
哎，坏结局，感谢游玩。这个坏结局就没有什么新画面了啊，那好吧，那我们开始一个探索模式啊，会不会有什么新内容呢？探索屋子还能找到揭露真相的新线索哦，所以游戏还是没有玩的。这是什么？这是我啊，我去超市买的东西。话说我好矮啊，到家了，我去超市买东西了，今天很棒啊，但我偶尔还是会思考当初到底发生了什么呢。从现在开始呢，可以自由探索这个屋子了，找出更多能揭露真相的新线索吧，有意思啊！这像二周目，先看一下门。那剧情我觉得还是差不多了，在这边看能不能再补充到新内容吧。外面一个人都没有，这是我的雨伞。幸运的是呢，今天也用不上它。看来作者呢还是比较喜欢这个晴天的。其实我呢是喜欢雨天的啊，当然我觉得可能大家都不是跟我这么想的哈。能出门吗？才刚刚到家，不能出门。调查一下这个画，把钥匙都放在这儿了。哎，我们的阁楼呢？碰到了一连串古怪的事情。这栋屋子从来就没有什么活板门哦，但是那天确实真的有，我亲眼看到的，就在天花板上。仔细一想，那扇活板门就根本没有存在过，但是那一天呢，它确实就在那里呢。它就像一件纪念品，就像一道屏障，把我和烦恼呢给隔开了。这栋屋子那是变成了地狱的边境，我必须和看不见的敌人斗争啊！爬上那个阁楼，一直往上，然后醒悟，最终我打败了内心中长存已久的巨大的压力啊！总算是解决掉了那些烦恼了。现在我准备好面对未来了。蛮不错的啊，属于应该是和自己和解了啊。去卧室看一眼，现在我可以安心的欣赏这幅画了呀。这个照片总让我有个好心情。看窗外，天气不错。这是我的床，上面很干净。不困了，现在也不想睡觉呢。学习资料都在这个架子上，但上面也有一些与人体有关的漫画。能让我快乐的学习哦，现在思维不一样了，思考的方向不一样了，比较积极。人体结构图，不打算把它们撕下来，复习的时候很有用啊。这是我的解剖学课本，以最高分通过的考试。哦，这已经考完试了吧？该把它收起来了。窗外，啊，这考完试的压力确实也不在了，很开心，放假了属于是。看到公园，哎呀，好多植被啊，还有好多小孩在玩，开心，真开心。我是在这里第二次碰到那个家伙的，哦，是指那个男孩。我当时很难受来着，但是他一直都在对我笑呢，或许他那么做呢是为了鼓舞我呢，是为了给我希望啊。没错，就是这样，他想让我开开心心的。他帮到了我，我很感谢他呢。所以那个男孩到底是自己内心的一个积极的写照呢，还是怎么说，那个男孩真实存在？不可能真实存在吧。看一下衣柜，今天一定要把这件衣服好好分类了。这个角落什么都没有。等等等等，这里好像可以移动啊，还可以再推开了。我的妈，这是什么？为什么我家还有个暗门，然后里边有这么多奇奇怪怪的人？哦，抱歉。哈，那个是制作组的人吗？可能是彩蛋之类的。最喜欢的衣服都挂在这儿了，今晚我要出门吃晚餐呢，该穿哪一件呢？我们再进去看一眼。等等，刚刚我是在做梦吗？我不知道啊，我懵了，我懵了，我不知道这是什么展开，应该就是制作组，我觉得。去厨房，到这边啊，我就发现啊，地上还有这个日历啊。先看画，这个画挂在这儿很好。这是什么？日历的残页呢？真奇怪，明明最近才打扫过呢。最爱的盆栽，一看到它呢，心就静了下来。看看窗外。啊，我记得之前在这个窗户看到对面那个楼有个奇怪的男人来着，跟我打招呼啊。可以从这里呢看到邻居，天空很干净啊，万里无云。有时会闭上眼睛，聆听小镇里的流水声啊。
我早前就跟邻居打过招呼了，他们都是很好的人，但看什么都是心情很好啊。这边来到厨房了，餐具、厨具，哦，这边也挺干净的，洗碗槽很干净，也多亏了这个洗碗槽，我才能平安的站在这里。这句话是啥意思？之前我们在洗碗槽里找到了剪刀是吗？地上还有日历啊。好，看一下桌子，我们这是最后能调查的地方了。这张日历多亏了他，我才会碰见那个家伙呢，就那个 男孩。其实我以为他是不怀好意的，但他呢其实是对的。我那个时候一无所知，我那个时候脑子里一团乱呢，烦恼又太多了，压得我喘不过气来。但是我最后终于明白了，我呢就是他啊，就是自己嘛。那他呢就是我，他是我意识的声音。要是能再次见到他就好了啊！另一个角度可以说是人格分裂了。我想当面谢谢他，不过他或许仍然在引导着我呢，毕竟他就是我自己的一部分。嗯，桌上的游戏本、笔记本还有笔呢，有时也会在这儿办公。不过我还要再吐槽，主角太有钱了，买下了这个房子，我可以从这里看到小镇风景。夕阳西下时，景色是更美丽的。啊，我要能买下这个房子，我有什么好抑郁的？就压力肯定会小一些嘛，对不对？有的人生活会更困苦一些，更难一些呢，对吧？不过也是调侃啊，确实这个学习和考试的压力呢是蛮大的啊。啊，那这个游戏应该就只有这些内容了啊。啊，不对，厕所没看，厕所得看看，这怎么能不看呢？这是浴室，我是不是会想起当时的情形？最好不要想了，我已经跨过那道坎了。看看啊，浴缸。这也对我来说呢是一个特别的地方，我想放松的时候就会泡个澡呢。我一直很喜欢这个浴缸，自从那天以后呢，我就更喜欢这个浴缸了。我逐渐开始明白发生了什么。哦，我当时啊是厌倦了学习，厌倦了所有事，我只需要停顿片刻，好好思考，就可以做出恰当的决定。那就是没有一个恰当的休息嘛。我觉得不论是工作呀，还是这个家庭啊，还是什么学习的压力啊，总会有需要休息的时候，要不然就像这个主角可能会落入灵魂的深渊。今天下午就要泡个澡呢。这是毛巾，东西都收在这里了。看下镜子，哦，给这个表情非常的好啊，我觉得好得很，根本就不需要是别的东西。我一度害怕呢照镜子，无法接受自己身心俱疲的事实。现在想来，我当时脸色可真可怕呀，但我现在感觉整个人都轻松了许多，我很快乐。再照一会儿镜子也无妨啊，这是不是开始自恋了？这里面摆着我的牙刷、牙膏，现在不需要洗手啊。好的啊，那应该就只有这么多内容了。不过话说啊，之前这个浴室不是变成了里世界吗？全都是那种黑色的液体，那个黑色液体到底是什么？可能是表达我们那些压力啊，黑暗的心情，也有可能是血啊。毕竟我们爬上阁楼之后发现很多尸体嘛，然后都是流着血，然后那个尸体就是自己，就自己的血嘛。可能就是表达自己受过的伤。啊，那这游戏呢我们真的是啊都探索完一遍，然后啊这个主角他也解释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了啊，挺有趣的啊。等一下，我们这个游戏还没有彻底结束啊，因为我发现呢 Steam 成就里头啊还有个秘密结局啊，这个秘密结局好像是我们在游戏一开局的时候疯狂的点击这个床会触发的一个结局啊。看一下，我刚刚才睡醒倒还是很困呢，今天不想学习，我可以多休息一会儿吧。不管了，我要睡回笼觉。哈哈，我们就得到了这个秘密结局啊！我觉得这是开摆的结局，摆烂啊！甜美的梦又开始了啊！是不是也代表了又次进入这个循环了呢？秘密结局，这回才是真正的所有内容都补齐了啊！啊，那么不知道各位呢怎么想这个游戏啊？我觉得工作也好，家庭也好，然后学习也好，大家都有各自的压力啊。有时候太累了，就给自己放个小假，让自己开心开心嘛，对不对？要不然就憋死了。总之，那么感谢各位的收看，我是霍尔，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